Hello， 大家好，我是 Henry。今天是五一劳动节，然后好像是台湾的第7天的零确诊，然后我自己觉得还蛮幸运的，就是说我们是台湾人，然后住在台湾，就是跟其他国家比起来的话，我们算是控制得非常好。然后我觉得我们应该很快的可以就是回到像以前疫情之前的那种生活状态。可是我觉得啦，就是距离到像疫情之前那样子说想要买机票去韩国、去日本、去美国玩的那个日子还没有那么快发生。我自己觉得8月底9月才有可能说国人才有办法就是说出国去玩，所以相比在疫情之前，可能大家还要再忍耐个几个月，就是花比较多的时间都待在家里面，然后做一些 indoor 的 activity 啦。所以讲到就是待在家里面时间很长这件事情呢，我今天想要来做一个还不错的开箱。那这个开箱的商品刚好就是有跟就是待在家里面相关。那我今天要介绍的是音效卡，那介绍的是这一块小小的，它是叫做 Sound Blaster G3。那我其实之前开过音效卡的开箱，我之前是开箱过那个 X3， 也是 Sound Blaster 的。那他们那个东西是主打就是桌上型，那其实它这个是主打就是随插即用，就是很便利的，刚好适合现在大部分人待在家里面，然后没有事的一个状况，你可以随时插在你的电动上面，然后你可以走来走去，插在你的 laptop 就是可以走来走去，算是一个轻便型的音效卡。那我觉得这音效卡其实我认真的用过了，然后我在上网还看过人家的分享，这一块是外国人啦，其实是你们上网查一下，外国人其实非常非常的强推这个产品。那我在台湾看到还蛮少人介绍这块，因为这块还蛮新的，它上个月才出的。然后我就想说，那我就开个影片给大家分享一下，就是我用了这个心得。那我们废话不多说，我们赶快来看分享吧。好，那这个Sound Blaster G3 的音效卡长这样，我们赶快把它打开来看。它其实就是包装成这样，非常非常的简洁，就是小小的一块，然后这一块就是他们的音效卡，然后音效卡它还有附一个转接头。那这个音效卡我要跟大家强调一下，就是它的原始的头是那个 Type C 的 ，Type C 就是给那个 Mac 的插头，然后还有那个 Switch 的，所以这一块其实他们这样设计是有故意针对就是 Mac 的用户，然后 Switch 的用户是重点，然后另外有附一个就是 USB 的插头，你可以插上去以后，你就可以用在 PC 上面，对，所以是 PC， 然后 Mac 跟 Switch， 所以它的设计是这样。那我们来讲一下它的外壳好了，它这个有个按钮是一个可以切换，就是快捷键，按一下就可以开启，按一下就可以关掉的一个按钮。然后在旁边呢是声音的模式，这是麦克风，麦克风可以静音。开声音，然后直接调麦克风的声音大小。其实它这个这一款那个音效卡，它是主打就是打游戏用的，它里面有很多function都是给打游戏用的。其中有一个最大的重点就是这边旁边这边的另外一个，刚刚是麦克风大小，这边是音量大小。那这边音量大小是往右边调是大，左边是小。那你们看到这边有一个 mixer， 你们有看到吗？所以你往右边是直接调你在打游戏的时候听到整体音量的大小，可是如果你调到 mixing 的时候呢，你看到没有？它下面有一个标示，这边有看到，给你们看，对，它这边是左边是 voice， 右边是 gain， 所以它这个逻辑就是你在打游戏的时候，你往右边调的话，你游戏的背景音乐会比较大声，如果你是有跟队友就是开麦克风讲话的话，你的麦克风的比例会比较小声。如果反之，就是你往左边转的话，就是你跟队友讲话的声音，你听到队友的声音跟就是你讲话出来的声音会比 game 的声音大声一点，是你可以做一个 balance 的调整的。这个设计非常非常的重要，因为像我在打那种就是射击游戏的时候好了，像 Call of Duty 好了，有时候我为了要让那个就是脚步声就是很大声，就是可以听到脚步声，所以我会把游戏的声音调很大声。可是通常你在调游戏整体调那个大小声的时候，你会就是游戏的背景的声音太大声，然后大声到说你开枪的时候会咚咚咚咚，然后很大声，然后你会根本听不到你的队友的声音。那要解决这个办法的话，通常是你是要在游戏里面你开 option， 然后你还要去手动去调一下就是队友的那个 volume 的声音，然后你把你的游戏背景的声音调小，你需要做2个动作去改变这个比例。第一个是
改就是 voice 的声音，第二个是改背景的声音。可是呢，它这张卡的最强的地方就是这个 mixing 的部分，你是直接可以在就是外面音效卡的上面呢，直接这样子调比例。这个非常非常重要，这个其他卡是没有这个效果，那也就是这张卡是最主打的热点。那另外讲一下它的插孔，就是它这边有3个插孔，右边是耳机，左边是麦克风，中间是好像是一个光纤线，是拿来插 PS 插在后面的。可是因为我没有测试过这个，所以这个东西我没有用过，所以我就这次不太特别介绍。那这张卡的优点是我有测试过，说我用我的电竞耳机直接插一个孔啊，直接插在耳机这边，它其实就可以侦测到麦克风，所以你不需要去拿转接线去把一个头分成2个头插上去，所以这个是他们优化的地方。像我之前用那个 X3 是我需要买一个转接头把它2个洞都插，那现在这个是不用的话，你有电竞耳机的话，你只要插一个孔就可以了。那简单给大家看一下我实际插在 PC 上面的样子，这边是插在我的 PC 上，然后这边接我的电竞耳机。那它这个颜色会随着你调那个就是比例，调那个 voice 跟游戏的比例的时候，声音颜色会变不一样。我会给你们看，你看这样子，从蓝色会变到红色，所以这是一个小玩意儿啦，就是大家可以在调的时候可以看颜色，知道说我自己调的状态是怎么样。那我们现在很简单讲一下，就是 PC 版的界面好了，其实这个界面跟之前的那个 X3 都差不多，就是有 SBX Profile， 你可以选你要的 profile， 可以自己去设定自己的喜好，然后你可以自己 EQ， 你可以自己手动去更改你所有要的频率啊，这些东西都可以调 EQ 的部分，然后这些东西都有。那唯一一个没有之前那个 X3 没有的，就是这个 Video Voice Mix。所以我说这一块音效卡，它主打最强的就是别人没有的，就是这个 Game Voice Mix。你可以就是像我往右边调的话，你可以把你的 Chat 的声音变大声，然后往左边一点的话，就是背景变大声，这可以手动直接调，就是你直接这样子调。你可以在机器上面，就是你的那个音效卡上面直接用手这样子滑那个滚轮，或者是你可以开这个就是软体直接调都可以。那这是它主打的部分，这个对打射击游戏人来说非常非常重要。你可以找到一个你适合的 balance， 然后听得到你的队友的声音，你可以打电动。那这是它独有的。那像 X3 它独有的话，就是那个剧院模式嘛，就是 那个 SX5。的那个 mode 可以有一个杜比 7.1 环绕音效，那这一张卡它主打就不是走那个杜比环绕音响的这个部分，对，那这是它的界面的部分。那其他的东西该有的都有 recording 啊，然后你可以自己设定 recording， 你可以改变你的声音啊，就是你要当女生的声音，或是当什么机器人声音，它这些东西都可以玩。email 呢？嗨，宋文，这超恶的啦！这不男不女的声音，好，不要用了。那我们来讲一下，就是这张卡另外一个我讲到就是主打的部分，哈，它就是主打说你可以插在 Switch 上面。那 Switch 上面现在大家都知道，大家最疯的就是动物之声嘛。那我之前玩动物之声的时候，我都是拿在手上玩，我都没有插耳机，然后我也没有插电视上玩。可是我今天在就是测试的时候，就是我发现我插耳机在玩的时候，我觉得我好像在玩不同的游戏。就是我用了这张卡以后，然后戴了耳机以后，我发现其实动物之声里面的声音非常非常的多，就它的背景音乐其实有分很多层次，然后有 bass 的音乐，然后后面还有一些节奏，都是我之前没有在插耳机的时候我没有听到背后面的那个节奏的。那我其实插了这个音效卡以后，然后我就在里面走路啊，然后在挖矿啊，或是走在下雨天的时候，我还可以听得到下雨的声音的右边的雨下比较大，还是左边雨下比较大声，然后瀑布在哪一边，我其实在很远的地方我就可以听得到瀑布的声音。虽然说动物之声这个游戏不是主打说你好像听人家脚步声还是怎么样，可是我觉得有用了这张卡的关系，我在玩动物之声，我好像更专心更融入到了动物之声的世界里面。就你懂吗？就是你走路的声音这样咚咚咚，然后你就算你连开你的那个背包，你在选单好了，你在选左边的东西的时候，它不是会有啪啪啪的一个小声音吗？你在选左边的声音，你的耳机你都很清楚的可以听到说你的那个东西是在你的左手边，你可以听得到位置都听得很清楚，然后我觉得是对游戏体验是非常非常大的提升。这个我强推，就是如果有买这张卡的人都要插在 Switch 上面，然后玩看，去感觉一下我刚刚讲的这个不同的感觉，非常非常的好，就是加强了音乐的部分。
好，那我最后赶快做一个很简单的评测，跟比较。那右边这个是我之前开过箱的 Sound Blaster X3，然后左边是 G3。那其实这两个东西差非常多啦，这一支要3000多块，那这个只要大概60块美金，1800块台币。那这个产品它其实主要强打的有几个重点，就是价格。它这个东西的性价比非常非常的高。如果我在网络上看过其他更厉害、更专业的评测人员，他们在讲，他们说这一款就是在市面上性价比是算是最高的，用1800块钱可以让你提升就是听音乐的感觉。然后那虽然说不能跟5、6千块的人比，可是如果以1800块的商品跟其他的品牌比较的话，这张卡是非常性价比非常非常的高。那我在网络上有听过有一个人，他是有用就是你的 laptop 就是你的笔电的音效卡，内建音效卡去听音乐，跟用这张卡听音乐的比较。他的解释是说，如果你的主机版的音效卡是很差的，或是就是不是没有什么特别特色的话，通常你的音效卡的效果都很烂。那效果很烂会怎么样呢？就是你的声音会失真，然后会爆音。对，那他跟我说，如果说这种爆音的情况很常出现的话，其实对你的耳朵是非常不好的。他网络上的人有一个高手，他就有在测那个就是声音的频率的部分，就是没有插音效卡用内建的状况下，那个频率是有时候爆音是会影响到耳朵的听力，如果你长时间听的话是不好的。那所以他当时就是有推荐这张卡的原因，就是说你插了这张卡，他有在测试过那个频率，发现就是破音啊这些失真的情况就是会降非常低，然后它会让你把那些频率都压缩在一个区间里面，让你的耳朵不会听到那种耳朵受不了的频率。所以这张卡另外一个就是重点就是说，它其实你装了以后，你可以保护你的耳朵，就是你虽然说不可能你的不是特别需求说我需要打电动，我要知道说敌人的方位是怎么样。可是如果说就对耳朵健康来说的话，其实多买一个音效卡是可以保护你耳朵的一个非常好的方法。那它这是另外一个推的部分。那第三个推的部分就是我说它随插即用，它很小，然后你可以带着走，然后你可以插在你的 Switch 上面啊，然后也都好像不会有什么负担压力，好像不会带一颗很大颗的东西。你看这样插在上面，其实就好像是一个很便利的方式，所以它也是一个随手可以使用的一个小配件。然后主打的大概是这样。那我讲一下几个我玩的缺点哈，其实缺点很少啦。我觉得几个缺点就是，第一个它的线太短了，就是它这个线很短，其实是因为应该是为了要配合，就是你插在手机上，或是你插在Switch 上面。可是如果你把它插在那个就是 PS4 上面好了，你知道吗 ？PS4 上不是有个 USB， 你插在上面。那你插在上面，其实你摇杆是在你很后面的地方，那你变成说你线会不够长，所以这是我觉得很小的缺点。可是可能不是缺点，你只有买一条很长的线，应该就可以弥补啦。然后第二个缺点就是这个的驱动程式的优化还没有做到非常好，因为我昨天在拿这张卡测试 Call of Duty 的时候，它竟然会让我的游戏断线了，就是我只要插上去，然后玩大概1分钟，它就会断线。那我只有把这张卡拔掉，然后换到就是这张音效卡，或者是不插音效卡的状况下，竟然就不会断线了。所以我觉得这就是另外一个是驱动程式方面需要加强的部分。那剩下我觉得总体而言，我非常满意。就是它的整体的表现了，然后以1800块钱来说的话，是我非常强推给大家的。那大家可以去玩玩看，试试看，去体验我说的那种，就是用花一点点钱，然后可以让你更身临其境的这种感觉。大概就是这样，好吧？那简单的评测就到这边了，然后希望大家会喜欢。然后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问我问题，我可以帮大家测试这张卡的其他的效能。那大概就这样咯，希望以后有趣的这种科技产品，我会再介绍给大家。这样，拜拜。